再来看这一题，因式分解负9加25x 平方加6减10x。好，这边一共有4项，我们来分组。前面这个负9加25x 平方呢，这两个一组；后面这边6再减10x 这两个一组。那前面这两个要注意一下，好，我们把它看成25x 平方减9。好，这两个稍微顺序对调一下。这个25x 平方可以写成5x 括号起来的平方，好，它是5x 的完全平方。那9是3的平方嘛，所以把前面这两项写成括号5x 的平方减3的平方。那后面这边直接把负2提出来。好，那括号里面呢变成5x 减3。好，注意一下这边负才会得正。好，你提出负2之后本来这边加6呢，在括号里面变减3。注意编号这个问题。再来看前面这边，这个括号5x 的平方减3的平方，利用乘法公式，要记得用乘法公式，变成5x 加3乘上什么 5x 减3。这个就是看成 a 的平方减 b 的平方，好，变成 a 加 b 乘以 a 减 b。好，这边一定要特别注意。所以这样一来，发现前面变成5x 加3乘上5x 减3，后面是减2倍的括号5x 减3，所以现在公因式呢出现，就是5x 减3。把这个公因式提出来，提出来以后，前面这边剩下5x 加3，好，你写上5x 加3，然后后面呢这边减2嘛，所以要减2。这里再整理一下，这个5x 加3的减2变成5x 加1，所以分解出来呢等于括号5x 减3乘上括号5x 加1。